主后2024年10月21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回归故土，重建家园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耶利米书30章第19到24节。上主以色列的上帝对耶利米安尼讲：所有我对你讲的话，你拢着写伫册卷。上主讲：时日得要到，我要互我受掠的子民以色列甲犹大倒转来，我要互因倒来我赏赐因祖先的土地，因就得到这块土地做产业。上主安尼宣布。以下是上主针对以色列甲犹大讲的话。上主安尼讲：恁有听到恐怖的喊声，只有惊吓，无平安。恁家己去问看卖，调查看卖，查甫人减会生囝，是安怎？我看到这个查甫人双手舔腰，亲像得要生产的查某人，面拢青笋笋。惨啊！迄日是恐怖的日子，前到呾毋捌有的日子，是我的子民拄着灾难的日子。毋过因会得到解救，脱离灾难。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宣布：到迄日，我要降断我子民暗棍的担，掣断白因的索，因袂阁做外族人的奴隶。因要侍奉上主因的上帝，嘛要服侍我为着因兴起做王的代笔的子孙。我的仆人雅各毋免惊，以色列毋免失志。我要对真远的所在解救你，对你受掠的地解救你的后代。雅各的后代会倒来家己的乡土安居乐业，无人会阁互因惊吓。上主安尼宣布：我甲你同在，要解救你，嘛要完全毁灭我赶你去遐个国家。我袂甲你完全消灭，毋过袂当无刑罚你。我要照公义管教你。上主安尼宣布。上主对锡安的人民讲：你受的伤袂医治，你的空喙真伤重。你受伤害，无人替你辩护，嘛无药通甲你医治。你的爱人拢袂记得你，袂阁来追求你，因为你的罪真重，罪恶真多。我打救你，亲像对敌在拍你，残忍刑罚你。你是安怎？因为你受的伤害发休，讲你的痛苦袂医治，因为你的罪真重，罪恶真多，我才安尼对待你。当所有吞灭你的，要受吞灭；你的对敌一个一个拢要受掠，掠你的要互人掠去，抢你的要诚侪纳物。虽然人拢讲锡安是受放杀的，无人要插伊，毋过我要医治你的伤，互你的空喙生肉结皮。上主安尼宣布。上主安尼讲：看咧，我要互雅各的子孙倒转来，要怜悯因受毁坏的家园。城会伫原来的土堆顶面重建，宫殿阁起伫原来的所在。遐个居民要发出感谢欢喜的声。我要互因的人口加添，袂减少；互因有尊严，袂阁受看轻。因的子孙要亲像早前遐尼强盛，因的国家会受我看顾，得到建立。所有压迫因的，我要甲因刑罚。治理因的是因家己的人，因的统治者是因的同胞。我要互伊亲近我，伊嘛会来亲近我。若毋是安尼，
啥人敢来到我面前？上主安尼宣布：恁要做我的子民，我要做恁的上帝。看咧，上主的受气亲像暴风发出，是毁灭的广烈风，要扇歹人的头壳。上主的受气袂消，直到伊的计划完成。伫将来的日子，恁就会明白。回归故土，重建家园。有一首歌，内容唱讲：原住民，原住民，生做拢无共，有的遐尼乌，有的遐尼白，有的遐尼落，有的遐尼矮，看来看去拢是无相款。简单的歌词讲出台湾原住民的多样面貌。伫过去，台湾原住民备受歧视，但是伫基督信仰熏陶下面，原住民的主体意识掠头，无搁再自卑，反倒转是努力追求文化认同，伫多元社会中做出贡献。近年来，真侪国家的人为着婚姻和工作移民来台湾，互台湾成做搁较多元民族的国家。台湾原住民族伫经过历史的伤痛了后，靠着信仰徛起来，学习安怎经营传统领域，也应当拍开心胸，学习接纳无共的文化、习俗、传统、语言等等。伫学习的过程中，咱搁较爱肯定家己的优点，以品格的深度来影响其他族群的生命。以色列人历经上帝的竞选、呼召、应允、委派和拯救，安尼的应允也普及伫大族群甲国家。今仔日的经文中，先知耶利米还讲出严厉的话，搁写点册呢，代表永袂改变，直到上主成就一切。有时阵，咱无法度了解上主为虾米遐尼严厉对待以色列百姓，直到咱详细阅读圣经，才明白伊的心意一直袂改变。伊是早伫地、现今伫地、永远伫地的主。上主对以色列的要求是认真的，虽然伊看到人民在受苦，却还甲因交点巴比伦的手中。上主的目的并毋是要放杀因，反倒是要互因照着失去捌拥有的一切，伫痛苦中静落来，默想伊的恩典。伫以色列的历史中，上主不断向因宣告，伊是历史的主宰，伊是拯救的主。上主知影伊的子民伫巴比伦受压迫疾苦，当伊听见因的痛苦哀嚎，随时展现伊的怜悯和慈爱。这段经文也彰显上主的权能，伊应允要互伊的子民回归故土，重整家园，互因无搁再受压迫。上主应允，伊要医治因的创伤，互因康复。受掠到异邦、寄人篱下的以色列人总是无安全感，但是先知为因带来上主的预言，带予因真大的安慰甲鼓励，因为上主犹佫持守伊对以色列族长的竞选、呼召、应允、委派和拯救。上主坚定甲伊的子民讲：伫你因是因家己的人，因的统治者是因的同胞。我要互伊亲近我，伊嘛会来亲近我。若毋是安尼，啥人敢来到我面前？上主安尼宣布：
恁要做我的子民，我要做恁的上帝。反观台湾的处境，虽然对方不时用武力威胁台湾，互台湾人民感觉不安和焦虑，但是咱爱确信，咱是上主所疼的子民。台湾是上主赐予咱的美丽岛，伊的确会保守咱。我安怎对信仰的角度看见上主要伫台湾成就新的事？我要安怎对信仰的角度看见上主要互台湾成就的新的事？咱做伙来祈祷。历史的主宰，感谢你赐予阮台湾即块土地，搁竞选阮诚侪你的子民，求你互台湾人民愿意守护家己的国家，互世世代代会当伫宝岛安居乐业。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愿上帝赐福你身心灵拢勇健平安。